就入住到这个废弃的车里了。总觉得时间在翻倍的过，我不知道自己在找什么，只觉得丢了很多。星星还是那个星星，但被霾遮住了光明。我怀念狗屁不同的光阴，最初的节奏你听。电视眼里傻，也想不起来鞠萍姐姐当年说的话。我找不到我跳房子提里那片瓦，谁知道我的碳球票价都放哪里了。一个沙坑一个秋千，俺就能玩上一天。饿了爬到树上摘点槐花吃点榆钱，马泡有多香上身有多甜，溜溜蹦蹦加戏台再抓把黑甜甜。谁捅了马蜂窝，谁被这里疙瘩多，谁晚上尿了床，白天就得少玩火。谁骑着大辆自行车扎过没结多，谁的作业最多，谁就捞不到一起唱儿歌。机器里看赛道，恁那边的紧赶跳，跳谁吧跳，跳的那个人已经回家了。机器里看赛道，恁那边的紧赶跳，跳谁吧跳，跳的那个人已经回家了。我想俺姐姐现在快七点了，太阳还没落山，七点半左右吧，差不多该落山了。到八点就彻底的黑了。我看后那边有一个充电的一个电线塔，当然不知道今天晚上有信号。然后我看见这块有一个废弃的空车。然后我想着就直接把这个后门开开了。后门开开呢，地方虽然不是很大，但是蜷着点睡觉还可以。爸爸妈妈姐姐你们都还好吗？我很想你们，更想回在以前那个家。机器里看赛道，恁那边的紧赶跳，跳谁吧跳，跳的那个人回不去家。今天我就入住到机器里这个废弃的车里，看赛道都弄好了。晚上现在的海拔应该是3200-3300左右。刚才这个垫子是在上边的，然后我拿下来抖了抖，上面有玻璃。有，关不上了没？哎，好了，关上了。在体育场摆八字，磕过几个响头，看看以前的合影造型而列，全是非主流。在路边听我和军友唱歌的人成群结队，他们说俺俩玩音乐，其实俺俩是为了露味儿。我晚上看到是冷的话，是为了整小闺女。想想那些屁事儿，哎呦，真是味儿。如果不冷的话，盖着衣服就可以睡了。也摸过有咱们的初恋，那时候什么都糊涂，只是一味的想和他见面。看着他的照片，感觉每天都是晴天。那些上课穿过的纸条，现在只能在心里默念。机器里，还行，整理干净，没有玻璃。那边的紧赶跳，跳谁吧跳，跳的那个人已经长大了。机器里。也可以哈。看赛道，恁那边
也可以一语发言的是，反正多多少少是有那么一点窄吧。现在这个车的外里面就是这样，把它挡了挡，就是尽量不进风就可以。然后这后边一会儿我要开始做饭，这边两个窗户都是好的，还不错，给我留了两个窗户，然后我就在这下边这块睡觉，这块玻璃都弄好了，这边都擦过了，好了，就这样了。对号入座，有多少人为了眼前放弃自己的明天，有多少人为了明天又在扼杀今天，有多少人为了今天寄生给了欺骗，又有多少人欺骗只为换取一丝尊严，有多少人为了尊严却活在别人的胯下，有多少人活在胯下只为养活他一家，有多少人为了一家老小四海为家，又有多少人漂泊日夜思念朋友的爸妈，有多少人指手画脚的给别人讲着道理，有多少人讲完道理自己却不讲道义，有多少人闻着道义却出卖自己的兄弟，有多少人从你的兄弟变成了你的凶器，有多少人付出总是很难得到回报，有多少人面对镜子流着眼泪微笑，有多少人笑着在暴雨疯狂奔跑，有多少人为了名利戴上了冰凉的手铐，有多少人为了苟活背叛了最初的理想，但坚持了理想的却又混不到车房，有多少人为了车房要换一个的外帐，他换了外帐也是拆了门墙补上了西墙，有多少人的婚姻没有出现过裂缝，嘴上骂着小三儿自己却破坏别人的家庭，有多少人的亲朋好友被钱给逼疯，他却无动于衷的在夜总会里摇晃着骰盅，有多少的通信设备安装了无数的功能，但总是和最亲最近的人无法沟通，有多少人多少事儿其实我们都懂，但懂得太多最后智商变成了狗熊，有多少人听到这里听着听着累了，有多少人听到这里听着听着哭了，有多少的故事我们永远回不去了，有多少我们思念的人在天堂里听着机器灵砍菜刀，恁那边里静安跳跳谁吧跳，跳的那个人已经不见了。老铁们，今天晚上就算休息了，这个座椅是放不下去的，我只能是靠着这个边儿捡了个房车休息一晚，明天早上刷刷锅碗瓢勺就出发了，晚安。